在关内本地界相当知名的作家吴坤中，最近在关府文化局的大力邀请之下，来到文化资料馆举办了相当难得的个人文学展。民众来到这，除了会当透过伊的故事创作，了解这将近半个世纪的南投文学发展历程，也会当体验在地文学界的创作是如何打进在地的南投乡情。那我想，吴坤中老师在我们南投算是我们南投草屯人。那从国中教师退休之后，他几乎在我们教育界奉献了大概有30多年，那作育英才大概无数。那我想吴仲老师他的文学著作相当的多，但是我想在我们文学展里面，我们都有把这些书，来做一个陈列。文学家吴坤中的创作是相当丰富，看过的人都会留下真深的印象。最欣赏他一部，著作里面就是《快乐主妇》，还有《枫叶红》，这是比较早期的。那我想，《快乐主妇》这本书来讲，道尽了，我们男士，要怎么样，在家里，协助，这个太太，怎么样做一个快乐的一个，这个主妇啦，等等，这个里面非常的，有风，这个幽默风趣，希望爱好文学的，这个南投乡亲，也可以利用时间，到我们，图书馆的文学馆里面，来做，胡老师这样的一个文学展的一个欣赏。文学家吴坤中退休前不单真贵老师，也做过报纸的编辑，所以伫展览当中也会当看到伊过去伫报纸店馆所发表的相关文章，在在拢带予读者真深的感受。文化局也欢迎对着文学创作以及阅读有兴趣的乡亲，唔通错过这难得的文学家古典。记者金凤山采访报道。